我和弟弟同时觉醒生存。我冷眼看着他手舞足蹈，一言不发。前世也是在这个客厅里，我们同时觉醒了系统。当时季伯常为了能在柳如烟面前显摆，他毫不犹豫地选了分解系统，我只能绑定复制系统。可谁能想到，仅仅5天后，史无前例的极寒风暴席卷全球，气温骤降到零下70度，整个城市瞬间变成了一座巨大的冰雕坟墓，所有人都被困在家里，物资成了最大的难题。我靠着系统硬生生地在末世里养活了他和那个除了尖叫什么都不会的柳如烟。我舍不得吃，舍不得穿，把最好的物资都留给他们。结果呢，熬了整整3个月，终于等来了他救援。可救援名额只有2个，季伯常为了让柳如烟上船，毫不犹豫地把我推进了结冰的江水里，冰冷刺骨。
感谢老天爷的馈赠。底下还有柳如烟的评论，亲爱的最棒了，爱你哦。我冷笑一声，点了个赞。他现在有多嚣张，明天就有多惨。这3天里，为了在柳如烟面前显摆，季伯长肯定没少用复制系统。他以为自己掌握了财富密码，却不知道每一次复制都在疯狂透支他体内的脂肪和热量。等明天极寒降临，他这具被掏空的身体连10分钟都扛不住。砰砰砰！别墅大门突然被砸得震天响。我调出门口的监控，屏幕上出现了季伯长和柳如烟那2张令人作呕的脸。季伯长冻得缩着脖子，柳如烟则披着一件夸张的貂皮大衣，冻得直跺脚。季临川，你给我滚出来！我找了中介才知道你躲在这儿，赶紧！简直不是人！看着屏幕上满屏的谩骂，我冷笑一声，这就开始道德绑架了。我随手拍了一张刚煎好的和牛排，发送到群里。确实挺冷血的，这和牛排太油腻了，吃得我心发慌。群里瞬间死寂。过了好一会儿，季伯长才咬牙切齿地发来一条信息：季临川，你别太嚣张，那点钱买的物资总有吃完的一天。等我
下去。我懒得理他，直接把手机扔到一边。距离饥寒降临还有最后2个小时，窗外的风声越来越大，像是有无数只野兽在嘶吼。鹅毛大雪变成了冰雹，砸在防弹玻璃上，发出噼里啪啦的巨响。气温已经降到了-30度，这还只是前奏。我走到监控屏幕前，切换到外面的摄像头，路灯已经被狂风吹灭，整个世界陷入了无尽的黑暗和冰冷之中。偶尔有几辆试图逃离的汽车，直接在结冰的路面上打滑，撞在护栏上，随后被迅速冻成铁疙瘩。末世真的来了！我伸了个懒腰，走进浴室，舒舒服服地泡了个热水澡。洗完澡出来，我躺在柔软的大床上，静静看着床头的电子钟，数字一跳，刚好凌晨12点。一股寒气从天而降，整个别墅剧烈地颤抖了一下，气温计上的数字开始疯狂跳水，-50度、-60度，最终死死地停在了-70度。极寒风暴正式降临，我躺在温暖的被窝里，听着外面仿佛要撕裂一切的风雪声，安稳地闭上了眼睛。这一觉我睡得极其香甜，直到第2天中午，我才被手机的疯狂震动吵醒。我揉了揉眼睛，拿起手机一看，小区业主群、家族群全都在疯狂刷屏。救命啊！门被冻死了，根本推不开。我家水管爆了，现在整个客厅都是冰。第1天就开始有组织的抢劫了。不过这和我没关系，我关掉手机，走到工作台前，从废品站拉回来的破烂里翻出一盒发霉的过期感冒药。分解重组，目标高纯度抗生素。一阵蓝光闪过，一盒发霉的过期感冒药瞬间变成了一整瓶崭新的阿莫西林。在极寒末世，除了热量和食物，药品也是无价之宝。我把药品分类放好，又分解出了一批高热量的巧克力和压缩饼干。
接下来的几天，我过着神仙般的日子，每天变着花样吃大餐，甚至还用废塑料分解出了一台最新款的游戏机。而外面的世界已经彻底变成了人间炼狱。极寒降临的第5天，我再次打开手机，发现微信里多了几百条未读消息，大部分都是季伯常发来的。我点开一看，全都是长篇大论的哀求和咒骂。季连川，你不得好死！你明明有物资，为什么见死不救？如烟已经冻感冒了，他一直在发烧，就。
狠狠刺进了龙哥等人的心里。他们这才猛地反应过来，刚才砸门砸得太起劲，完全忽略了身体的极度室温。一个小弟下意识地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手，只听咔嚓一声轻响，他那根被震裂虎口的手竟然像冰棍一样直挺挺地断了下来，掉在雪地上。那个小弟发出一声凄厉不似人声的惨叫，捂着手在雪地里疯狂打滚。这一幕彻底击溃了其他人的心理防线。这门根本砸不开，我们会冻死在这里的。快走吧，龙哥，再不走就来不及了。两个小弟吓得屁滚尿流，连滚带爬地往雪地摩托跑去。都他妈给老子回来！龙哥气急败坏的大吼，挥舞着手里的砍刀，但生死关头谁还管他是不是老大？两个小弟跨上雪地摩托，拼命按启动按钮。然而在极寒中暴露了这么久，雪地摩托的发动机早就冻成了铁疙瘩，根本打不着火。我们死定了！龙哥看着毫无反应的雪地摩托，又看了看坚不可摧的别墅大门，眼中终于露出了恐惧的神色。他扑通一声跪在雪地上，对着摄像头疯狂磕头。林川哥，林川爷爷，我错了，我有眼不识泰山，求求您开开门，让我们进去暖和一下吧。只要您让我们进去，我们以后给您当狗。都是季伯常那个王八蛋挑拨离间的，是他让我们来抢您的物资的。看着监控画面里痛哭流涕的恶霸，我冷冷一笑。当狗？我这儿可不养吃里扒外的疯狗。你们不是带了刀吗？互相砍几刀，活动活动筋骨，说不定就暖和了。说完，我直接切断了对讲机，回到沙发上继续看我的电影。对于门外那些人的死活，我没有丝毫的怜悯。在末世，仁慈就是对自己最大的残忍。大约过了2个小时，我再次看向监控屏幕，门外的雪地上横七竖八地躺着几具被大雪覆盖了一半的尸体。龙哥保持着跪地磕头的姿势，整个人已经被冻成了一座栩栩如生的冰雕。他脸上
没命的，你以为老子傻吗？那种邪门的地方，老子才不去送死！随后，柳如烟绝望的惨叫声在公寓里回荡。我坐在监控屏幕前，冷漠地看着这一切。季伯常死了，柳如烟也死了，前世害死我的2个罪魁祸首，在经历了